诗痛谈虚喝鸿毛药酒，本栏目由鸿毛药酒特约赞助播出。风寒湿痹，筋骨疼痛，脾胃虚寒，肾亏腰酸，气虚血亏，湿痛寒虚喝鸿毛药酒。鸿毛药酒，相信中药的力量。本栏目由专治咳痰喘的养乌鸡牌补肺丸赞助播出。我是补肺丸，组方源自600年前补肺汤。如果你咳痰喘，你需要注意补肺。肺气不足，气短喘咳时，你还是需要注意补肺。关注肺健康，中药补肺丸。此时已莺飞草长，爱的人正在路上。我知他风雨兼程途，今日目不上。穿越人你还在为年龄越来越大却还一直单身而烦恼吗？扫描二维码注册凡人游戏会员，或拨打热线电话8805-8805报名。重庆本地10年品牌，口碑保障，10万本地优质会员，100%实名认证，高达80%的匹配度，总有一个属于你。想相亲想脱单，就来凡人游戏婚恋服务平台，媒体官方唯一指定的专业婚恋平台。手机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就能免费注册体验凡人游戏婚恋服务平台 VIP 会员，免费相亲，免费找对象。拨打8805-8805，还可获专业红娘的1对1相亲服务，精准定位你的爱情。在重庆想脱单就立即扫码加入我们凡人游戏婚恋服务平台，幸福就在这里等你。凡人游戏相亲开始啦，周一到周六每晚8点，真诚相亲，绝不作秀。欢迎拨打热线电话8805-8805。凡人游戏，我们等你。他是酒水批发老板，有房有车，月入5万。现目前呢是在做酒水批发那块，3到5万块钱的个月的一个收入差不多。他是鬼马精灵的美妆博主，他们的相遇会产生爱的火花吗？相亲现场男嘉宾说到什么，竟然想落泪。用了一年的时间，因为，说的我想哭，因为不要哭。女嘉宾的泼辣独立，男嘉宾能 hold 得住吗？如果有人给我讲道理，我想尝试。很直白的话，就是我的收入，1万加是很保守的说法。我不需要，没有想过要靠男生的钱，我想靠我自己。女嘉宾究竟有着怎样的择偶要求，竟让特派员对她做出如此评价？你吃5碗米饭，和你择偶的要求都很有特点。最终，男嘉宾能够抱得美人归吗？他说你不管啷个想，我反正都想跟你在一起。凡人游戏即将为您精彩呈现。凡人游戏，我们等你。一杯药酒百草香，治病养生保健康。风寒湿痹，筋骨疼痛，肾亏腰酸，妇女气虚血亏，请用鸿毛药酒。鸿毛药酒始于1739，精选67味道地药材，经过671项质检把关，匠心传承280余年，值得信赖。喝药酒选鸿毛，药香浓郁能治病，滋补养生福寿长，关爱爸妈少不了。百年鸿毛品质如金。本栏目是由养无极牌补肺丸赞助播出。早上咳，晚上咳，气短喘咳，你需要补肺。补肺丸专治咳痰喘。重庆2020冬虫夏草暨养生滋补品博览会官方通知，博览会将于1月5号晚6点准时结束，渝中北碚永川合川万州涪陵等6大会场同步底价清仓。展会仅剩最后几天时间，由青海省林业和草原局主办，官方正规渠道，原产地直供直销，省钱60%，买好虫草好燕窝，清仓甩卖最后几天。虫草低至每克89元，燕窝低至每克12.8元，前50名电话报名，免费送价值218元人参一根。展会最后几天，想便宜买虫草、燕窝等滋补品的朋友，请拨打88579797、88579797报名咨询。买虫草、燕窝，请认准官方渠道，报名热线88579797。空港皮革时装城跨年大促火爆进行中，买皮草抽汽车，只要你开车到店，即送2000元代金券，购物直接抵现金，消费满额再送邮费补贴。你加油，我买单。
重庆有好水就在中粮山，绿色健康真矿泉中粮山矿泉水，京东淘宝有售。爱情靠争取，外不放弃。各位好，欢迎收看《凡人有喜》，我是今天的相亲特派员张征。好，各位，今天来到节目当中的这位男嘉宾30岁啊，这正是成家立业的好时机。那么男嘉宾呢也事业有成，房子车子票子都有了啊，万事俱备，就只差一个好的女朋友了啊。来，什么情况，短片认识一下吧。大家好，我叫江成杰，名字可能不好记，我的想象可能是我老汉儿姓江，我妈姓陈，他俩把混一结，好就我取了一个简单易懂的名字。本期热男嘉宾江成杰，30岁，身高1.75米，职业酒水批发老板，月收入3到5万元，婚姻状况未婚。大家好，那是我们家2018年买的2CT 的房子，家里面比较乱，因为那几天的话一直都在回老家，父母在老家办了个果园嘛，因为他长期要住在老家，好，所以说老家那个房子又黑那个了，然后都把它拆了重建了一个那种襄阳楼那种。这个厨房不像是你平时要煮饭的样子，应该是没有煮饭吧？平时因为都比较忙，自己一个人在家里自己煮嘞也比较麻烦，都很多时候还是在外面随便简单吃点。但是你自己会煮饭噻？那个比较专业。我们家里面4口人，父母还有一个妹妹。我们父母投资那个果园都大体可能有100多亩，暂时性投资有个几十万。我自己有在重庆的话，自己有一套房子，然后一个月大概付个2000多块钱的那个月供哈，其他没得啥子负债的。平常有个代步车，有时候方便呢摊儿业务啊，代个步那些。我那边那个工作情况啊，现目前呢是在做那个酒水批发那块儿，去年年底开始设计的，目前呢。算是一个起步往上的一个阶段嘛，大体的一个收入啊，现在简单的统计，反正3到5万块钱的一个一个月的一个收入差不多。男嘉宾有房有车，月入5万，事业可以说是蒸蒸日上，经济方面进入稳定的上升期，但感情生活却一片空白。那么他喜欢什么样的女孩子呢？我那边的择偶要求啊，主要是温柔、善良、孝顺。我希望她是21到27，身高啊在1.55米以上。长相那块呢，我觉得大家反正相互吸引嘛，啊，过得去都可以。关于父母那块呢，肯定她的一个希望啊，就是会做点家务啊、持家呀、安心过日子的那种女儿都可以了。男嘉宾对于另一半没有太高的要求，最看重女方的内在。那么今天的女嘉宾会符合他的期待吗？ Hello， 大家好，我叫岳丹丹，今年25岁，然后呢现在是从事化妆行业，现在也在从事短视频方面的创业，身高155。本期热文女嘉宾岳丹丹，25岁，身高1.55米，职业化妆师，月收入10000以上，婚姻状况未婚。我是四川遂宁的人，高中毕业就在重庆了，然后大概应该有个10年左右了。我之前是人物形象设计毕业的，做了5年的婚礼化妆师，然后现在呢也在往短视频方面发展。目前做的短视频是关于如何教大家化妆的一些简单的教程，现在收入情况在至少10000加以上。然后我爸爸的妈妈那边现在已经是在铜陵那边定居了，然后我自己名下是没有住房的，现在是租房住。之前谈了一段恋爱，然后大概是毕业的时候谈了2年左右，然后就分手了。分手是因为彼此性格不太合适，还有就是工作计划不一样，后来不在一个地方，然后想找一个比较幽默风趣的男朋友。希望现在找的另一半呢，他收入是在10000加以上，至少是和我差不多的，或者比我高，希望年龄比我大，就是25岁以上，身高的话170以上。我对另一半其实没得那么多条条框框，就具体是看眼缘，包括我的上一半其实也不是那么符合我心里择偶条件的一个标准，主要是看人。
各位观众晚上好，欢迎收看今晚的《凡人有喜》，我是情感观察员肥桃。今天的男嘉宾，这个外形老让我觉得眼熟，我觉得他是丰都马德钟，就是 TVB 里面时常演反派的那个男星哈。我们的女嘉宾呢，我觉得是遂宁的谭松韵，长得可以说是非常的甜美漂亮。那么从物质条件各方面来说的话，匹配指数也很高，两个人的收入都不错。只是说呢，我们的女嘉宾有一个要求，就是男生一定要幽默，要有趣啊。男嘉宾目前呢是没有看出有这样的特质的。那么两人见面之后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呢？让我们一起往下看。来，小江，欢迎。你看嘛，像你们那种成功人士来呀，走出来气场都要大一些，开场都要隆重一些，而且你那个皮带扣扣嘛，一看都是成功人士，啊，赚了不少的钱。那个皮带好钱一根嘛？4000多块钱。哎呦，我天哪！哎，是人脑壳不对，我得换起，换起记一下。我觉得有点稳重啊。一般嘛，性格有时候耍得好的要外向一点，平时就是有点怯场。那我还跟你耍得不熟，现在哈，喝两杯嘛。哎，喝两杯就熟了，是吧？哪怕喝，一般的人是喝不赢你的个。不，喝酒就是应酬，有时候。你是做的是酒水生意是不是？那个啥意思？啤酒反正可以一直喝。一直喝？白酒喝。白酒很容易醉，但我其实不关心你喝酒的酒量，我关心的是你收入，差不多3到5万嘛。都是，我觉得像你那个年纪30岁，现在男娃儿里面都是属于，都是正当年的时候。而且说实话，你的长相，显年轻，收入又高，又有个人的事业，你那个现在按照流行词来讲叫青年才俊，那，车过去一看，全部都是女娃儿跟在你后面追，你居然还来我们凡人有喜。圈儿比较窄了嘛，或者说啷个有时候很怪，我喜欢他的，他不喜欢我，一随便啷个拿起去哪样去追都不得行。那个女娃儿的照片，你之前看过没得？看过的。女娃儿的情况你了不了解了？大体的那边编导那边跟我说的哈，就也发了个照片。发了照片的哈，我看了哈儿的。你看了没得哈？我想问一下你啊，那个女娃儿的照片你看了后，你觉得印象最深的是啥子？最大的特点就是她那个头发。她那个头发啷个了啊？编导那边说的是，她是做那个美容，美妆博主。美妆那块呢，她有可能是为了吸引人嘛，可能去整的那种颜色的一个发型。但不管啷个，那个发型那种颜色，你先跟我说你能不能接受？对于我来说，没得啥子的呀。但那个女娃儿她到底是为啥子要染白色的头发？黄的。黄色，它是白色，更潮，我讲更时尚的。哦，那是白的，我看起像黄的。你要不要把老花镜戴起看嘛？有没得啥子觉得？也没啥子。对不对？但是戴回去得不在你们老汉儿打呀？那个到时候有，如果能走到那一步，再商量嘛。再商量嘛。好。那么整体来看，你觉得那个女娃儿怎么样嘛？可以嘛，过得到关的。过得到关的哈。我说那个女娃儿说实话，我讲嘛。在我们节目里面呢，说她是极品了，稍微过了一点儿，但是都是还很漂亮的女娃儿了。那么见面的方式是啷个的？因为啊，我觉得哈，今儿首先第一，重庆难得的冬日暖阳天，大家都要出来走一走、散散步、晒晒太阳哈。第二，因为我们那个女嘉宾有非常明显的标志，啊，都是她有一顶白发，在街上很容易看到。啊，所以说我都希望啊，通过你自己的寻找去找他，对，而且他的照片你也见过了，啊，今儿是好天气，希望你有好心情，接下来有一段好的音乐啊，那接下来时间交给你去找他嘛，啊。你好，是女嘉宾吗？对，不好意思，我太晚了。很高兴认识。你好，小江。我熬了3个通宵，不好意思。哎，所以我太晚了，我是。
我们包括节目组其实也没吃，我刚刚在那个上面订了餐的，要不然一起嘛，哎，都是那个，哎。女嘉宾哈，哦，你好你好，啷、那个我们还没来，你都把饭开始吃起了？哦，最近生活不太规律，太饿了，早上来。还在吃脏饭是吧？是今儿一天都没吃饭，还在吃脏饭，不是吃早饭。是。昨天也没有吃啊。工作太忙了。哦，所以说确实就得行了，顶不住了，先吃了饭哦。你看嘛，头发都是饿白了。恁个呢？先介绍你们认识哈，男嘉宾小江，然后啊，因为今儿中午要约他去见面，他都已经把饭都订好了。哎，我很认识。可以可以，好好好嘞，美女好爽好爽，那我们就先不吃面了，是不是？哎，他在上面订了一个顶级豪华龙虾澳洲牛扒菜，是不是哈？那走嘛走嘛，我们都面，他那个就相当于开胃菜，开胃菜哈。那我们都上去吃饭嘛啊。嗯，女嘉宾给我的第一印象啊，还是就是挺时髦、挺漂亮的一个人。他应该是属于外向型的吧，还是比较互补嘛。凡人游戏，我们等你。一杯药酒百草香，治病养生保健康。风寒湿痹、筋骨疼痛、肾亏腰酸，妇女气虚血亏，请用鸿茅药酒。鸿茅药酒始于1739，精选67味道地药材，经过671项质检把关，匠心传承280余年，值得信赖。喝药酒选鸿茅，药香浓郁能治病，滋补养生福寿长，关爱爸妈少不了。百年鸿茅，品质如金。本栏目是由养无极牌补肺丸赞助播出。早上咳、晚上咳、气短喘咳，你需要补肺，补肺丸专治咳痰喘。空港皮革时装城跨年大促火爆进行中，买皮草抽汽车，只要你开车到店即送2000元代金券，扣五直接抵现金，消费满额再送邮费补贴，你加油我买单。重庆2020冬虫夏草暨养生滋补品博览会官方通知，博览会将于1月5号晚6点准时结束，渝中北碚、永川、合川、万州、涪陵等6大会场同步底价清仓，展会仅剩最后几天时间，由青海省林业和草原局主办，官方正规渠道，原产地直供直销，省钱60%，买好虫草好燕窝，清仓甩卖最后几天，虫草低至每克89元，燕窝低至每克12.8元，前50名电话报名免费送价值218元人参一根。展会最后几天，想便宜买虫草燕窝等滋补品的朋友，请拨打88579797、88579797报名咨询。买虫草燕窝，请认准官方渠道，报名热线88579797。重庆有好水就在中粮山，绿色健康真矿泉，中粮山矿泉水，京东、淘宝有售。哎呦，我还说实话啊，真的都是主持那么多凡人游戏，还很少有那种直接到了一个地方，男娃儿已经把打前站，就是把要去吃饭的地方找好了，然后来了以后直接菜都已经上好了，坐下都开吃啊啊，有心了有心了啊。好，那小龙哥，本来因为都已经时间很晚了，再加上别个妹妹已经几天没吃饭了，你们都赶快先吃好不好，我们吃了再聊啊。先带你饭不？饭吗？这个能不能装了？要点好，谢谢。看来女嘉宾真的是饿坏了，面对满桌的好菜好饭，她一点也没客气，操起筷子就大快朵颐起来。我们看到一直在说你那个头发是白色吗？是黄色？应该是挑染的黄色，它就是褪色，就是直接褪了之后可能不太均匀。那个没事。我说你那个不头，老人看到你那个头发会不会喊你一声？我妈的头发比我还夸张。真的啊？对，因为我妈是那种很年轻化的。我看你化妆，你两天嘛是为了画一个，就是视频是加彩的。也不是，就是因为我喜欢那种颜色。我不太喜欢黑色。又拿两碗米饭来啊？来嘛。哎，那个米饭，那个米饭可以的，有包裹。够不够？喊别个一次拿完。好，那会够了。米饭公主。
看起来瘦弱的女嘉宾没想到比男嘉宾还要能吃，白米饭都吃了三大碗，真是太可爱了。当然也能看得出来女嘉宾性格是相当随性洒脱的，这一点也非常符合男嘉宾的心意。填饱了肚子，男女嘉宾才正式落座，互相介绍起自身的情况。女嘉宾你好，我叫江成杰，这个现在主要在做酒水批发那块儿，家里面四个人，还有个妹妹，大体上工，哦，你妹妹好大？25，哦，比我小5岁。那你妹妹好大？30。哦，我们家里我还有个姐姐，我姐姐已经结婚了，有两个娃儿，然后现在就是我。然后我父母呢对我找男朋友要求就是只是对我好，对我好就行了，没有其他任何要求。然后我的老家是四川训练的，然后是自己想的话以后是想在重庆定居。然后的话，我希望的是如果找男朋友的话，收入是和我相当或者比较高的。因为讲句很直白的话，就是我的收入，一万加是很保守的说法，大概就是这个的。但是收入那个他会，比如说如果说一个人在创业的话，他有起伏的啊，不一定说不一定说很稳定很稳定。就是我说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上半年的话，他不仅是说实话实说哈，不仅是没得收入，还亏了很多，那个是。能够理解，其实我觉得就算一个月只有一两千我也是能够理解的，因为女生都会比较喜欢有上进心的男生。对对对，而且讲直白一点，那个社会其实有上进心基本上也不会说很穷啊。对 对, 对, 对，就这意思。就是大体你对男士那边你还有没有其他啥子最重要的一点要求，就是第一点的话，其实我来之前我也讲了，就是希望幽默风趣，其实那是我最重要唯一要求的。因为其实收入那些只是我提出来一个比我收入高或者和我差不多的，只是说想找个相同有上进心有能力的一个人，其实没有说很看重钱那回事。但是我相信有上进心那个人就是他的经济条件不会太差，其实是那个意思。但是我个人看重的就是相对有趣一点的人，因为我是属于很慢热那种，我希望对方是很有趣的，这样生活就不会枯燥。我之前呢有过三段情感经历哈。第一段呢是我觉得那是可能是最合拍的，耍了谈了5年，后面他那个没在了。然后第二段呢就是去世了，他去世的时候好像19。其实如果是我的话，我会觉得很难忘，会不会就不是说还喜不喜欢，因为那是一段很难忘的经历。用了一年的时间，因为说的我想哭。因为他是他那个情况不一样，他是。那都很多年前了。好，我是想表达的啊，就是说，那比较合拍，就是双方啊都比较合拍。而那段呢是，他比较，让我一些。好，第三段呢就是我比较让他一些，但是相处了两三年下来过后，我都觉得我的忍让恰恰抵不到用，而且啷个说呀，越来越过那种。你跟他讲道理他不会听的，不会听，他性格一急起来他要跟你动手的，是那种。我也会。如果有人给我讲道理，我想缠20。你是缠他的吗？缠你个人吗？肯定缠他的呀，因为我也是那种不讲道理的。可能大多数女生都不希望吵架的时候男生给她讲道理，就是你给我讲道理的事情已经让我很生气了。成熟的男生应该是在吵架的时候假装低头过后来讲道理，如果这个时候你去讲道理，没有任何女生会听，就包括我自己，我知道我错了，但是我也不需要你在吵架的时候跟我争论，对吧？那是起码的嘛。那你像就是会不会经常因为一些小事就是说生气那些？还有一个就是说冒火那个点儿会不会很容易就是爆发那种？平时在生活中生气应该是很经常一个点，但是生气一定是有原因的，对，且能够很快的就能够和好，只要有人哄。
就基本上是属于那种就是我可以这一秒生气，但是下一秒我觉得好，只要我生气的时候你再哄我。哄那个是肯定的，让步是肯定的，我是只是觉得哈，不要每一次不是比如说我那边的错误啊都要需要去认错那种，我觉得长期以往那种我还是接受不了，实话实说哈。但是一些小的那些，比如说哄哈女儿开心啦、然后比如说闹点小脾气啊，那些其实都没啷个的，因为那是正常的一个现象。如果说他不表达那些，那我觉得他还不够坦诚。他如果说能直接说出来，说明他那个人的性格还是比较直率，有啥子说啥子。像你平时那个就是工作呀和业余时间一般是啷个安排的哦，大体？我现在是只要没有重要的事情，我全天都在工作。如果有重要的事情，我是能空出时间来的，但是整体上我都是比较忙的。忙一般是忙些啥的哦？因为我现在工作重心在做短视频，然后我自己也是化妆师。如果我没有做短视频，那么我可能就在外面接妆。如果接妆的空闲时间，我可能就在刷抖音呀、刷快手呀，各种短视频软件，就是大家可能在娱乐，然后我在刷的同时在学习。个人的兴趣爱好啊，其他业余开展的活动，拿什么时间去操作呀？难道没爱好的呀？我每天白天在跳舞，就是我的工作室比较有计划的，我的时间比较满，但是我在有计划的去学习一些技能，然后平时会跳舞，然后我和身边比较好的闺蜜啊、姐妹那些会固定的一个月有一次出去玩耍的时间，还是平衡的比较好。然后每一个月呢，我会定期一周到两周回我妈妈家呀，回我老汉家陪他们耍一次。我觉得还是挺好的，就因为看起来还是比较活泼、比较有上进心的一个女娃儿，比较健谈，比较有自己的一些思维逻辑和一些方向。打好多分了，80分嘛。经过一轮互相了解，男嘉宾对女嘉宾的印象还不错，那么女嘉宾对他的印象会不会同样很好呢？一杯药酒百草香，治病养生保健康。风寒湿痹、筋骨疼痛、肾亏腰酸，妇女气虚血亏，请用鸿茅药酒。鸿茅药酒始于1739，精选67味道地药材，经过671项质检把关，匠心传承280余年，值得信赖。喝药酒选鸿茅，药香浓郁能治病，滋补养生福寿长，关爱爸妈少不了。百年鸿茅，品质如金。本栏目是由养无极牌补肺丸赞助播出。早上咳、晚上咳、气短喘咳，你需要补肺，补肺丸专治咳痰喘。重庆2020冬虫夏草暨养生滋补品博览会官方通知，博览会将于1月5号晚6点准时结束，渝中北碚、永川、合川、万州、涪陵等6大会场同步底价清仓，展会仅剩最后几天时间，由青海省林业和草原局主办，官方正规渠道，原产地直供直销，省钱60%，买好虫草好燕窝，清仓甩卖最后几天，虫草低至每克89元，燕窝低至每克12.8元，前50名电话报名，免费送价值218元人参一根。展会最后几天，想便宜买虫草、燕窝等滋补品的朋友，请拨打88579797、88579797报名咨询。买虫草、燕窝，请认准官方渠道，报名热线88579797。第一印象不是很满意，因为我的唯一要求就是幽默风趣，但是他自己说他也觉得自己很内向。零分。我想找的是一个就是脸皮稍微厚一点的，就是说话稍微搞笑一点的人，就是可能你跟我讲一两句话，我就能感觉出来你到底是不是我喜欢的，就是长相真的没有在看，就包括收入我也没有在看。我讲我喜欢哪些明星嘛，我喜欢沈腾，我喜欢林更新，就是那些很搞笑，就是很搞笑很神的人，我喜欢那种。我喜欢沈腾，喜欢林更新呀，喜欢那些就是奇奇怪怪的人，不太喜欢那种，就喜欢，对，黄渤也喜欢，就只要搞笑那种明星，我都觉得对他们很感兴趣，就不要脸不要皮那种人，就不太喜欢太中规中矩的。丹丹哈，丹丹妹儿哈，听说你给老娃儿打了个零分啊？
嗯，对，因为我的唯一最重要的要求就是幽默风趣，就是讲话的第一眼我觉得不太幽默风趣，所以我就直接零分了。你倒是多爽快耿直的哈，你吃了别个那个大一桌子饭嘛，你随便打个50分嘛，你给点面子噻。好嘛，再请客请回来。你光饭都吃了5碗，你给别个打0分。但是首先我第一个跟你说哈，你找一个男朋友或者找一个老公，不光是说他只有灵魂，或者说只有物质，他还有一些中间的东西，比如说这个人他细不细心，他体不体贴，他对你好不好，对不对，啊，甚至包括以后他能不能跟你共同组成一个家庭，然后对孩子啊对你的家人呢，他还有这样的一些中间地带，就这一些东西你也不考虑吗？肯定会考虑的呀，只是说我的第一要求就是选择的第一要求是他首先要幽默风趣外向，就是不喜欢内向的人，内向的人也很好，但是我个人找伴侣想找一个相对外向一点的，因为我们家里的父母都是相对比较闷一点的，我希望来到我们家里面就是他能够带动那个气氛，包括他讲自己就是之前的女朋友呀，就比如说现在已经不在了那种，就是感觉到非常的伤心想哭那种情绪，也给我的印象非常不好。你能不能带动他呀？我不愿意去带动，我不愿意，太累了，我喜欢就是和别人一起开心，不愿意去带动别人。就是你心目当中那种又外向又好耍又诙谐的人，他可能在整个我们那个社会当中只占很小的一部分，可能10%、20%。其实要求没有那么高，我只是说比如说比较喜欢沈腾那种，并没有说他需要优秀成那个样子，只是性格上开就是稍微外向一点就行，对，其他没有要求。一个男生他幽默风趣诙谐，这个是他的一个就是有个性魅力的一个点，但是很少有人把这一点作为自己相亲择偶的第一要求，首要要求，而且这么坚持。因为我就是比较其实我能够理解你生活当中希望有一个人带给你一些快乐，然后生活得比较阳光，但是你没有想过，其实比如说朋友啊，男闺蜜啊，或者同学啊，或者同事啊，他们也能够，就是他们也能有这样的功能，他们也能这样做。但是当你真正回到家以后，其实你更多需要的有可能是一个温暖的一个家庭，一个嘘寒问暖、体贴你、疼你的老公。你天天跟他一起笑什么呢？笑。其实我是这个意思，就是我喜欢幽默风趣，不是说他叫逗我像小丑一样，而是说他的性格里面是正能量的，就更想表达是他是正能量，是乐天派的，乐观嘛。对，是这个意思。就是我因为跟男嘉宾交谈，就是我感觉到了他不是乐观的，他自己也觉得自己是内向的，所以就是让我就是觉得可以拒绝。对。好，这样哈，这样，我已经拿出我吃奶的力气了。好。我是想说服你，但是我现在觉得你讲得很有道理。对，我跟我们编导商量一下好不好？好。没想到女嘉宾竟然给男嘉宾打了0分，而且十分坚持自己的择偶观点。然而男嘉宾对女嘉宾的印象还是很不错的，特派员将女嘉宾的想法告知了男嘉宾，那么他会怎么做呢？因为命途尽头有时候表现得出来，其实自己平时哈对朋友来说那是个风趣幽默的人，但是你说那个最开心的，我们又不是喊你在镜头面前演，我那你的态度的意思都是你觉得你要不要再进一步的去争取，沟通一下嘛，沟通一下，好好好，拿得好拿得好啊！我觉得你那一个态度我也很欣慰，不是说知难而退啊，我觉得任何东西都要去主动的争取。男嘉宾决定要去努力追求一番，想办法逗笑女嘉宾，以证明自己还是有风趣幽默的一面。那么他会怎么做呢？女嘉宾会对他改观吗？一杯药酒百草香，治病养生保健康。风寒湿痹、筋骨疼痛、肾亏腰酸、妇女气虚血亏，请用鸿茅药酒。鸿茅药酒始于1739，精选67味道地药材，经过671项质检把关，匠心传承280余年，值得信赖。喝药酒选鸿茅，药香浓郁能治病，滋补养生福寿长，关爱爸妈少不了。百年鸿茅品质如金。本栏目是由养无极牌补肺丸赞助播出。早上咳、晚上咳、气短喘咳，你需要补肺。补肺丸专治咳痰喘。刚刚那边有简单的沟通了哈，其实我的性格方面呢哈，平时哈比较风趣幽默的，但是没有进步呢哈，肯定是不是我自己最真实的一面。
那个基本上是最真实的最真实的自己。打断一下，打断一下，我在旁边听不下去了哈。你讲啥子我估计他也听不下去了，他都开始吃了。不是，是那个的，现在小江又是上来在给他讲道理了。没讲道理啊，没讲道理，我表的打的我自己的一个就是阐述嘛，但是实际上那并不是刚刚我们在那儿商量了以后想喊你来做的事情。我是想问哈，就是说，我那边是不是，至少先不说性格方面的哈，就是说，第一印象嘛哈，是不是你，可以考虑的一种类型？等下，等下，等下，你们两个不能够趁到在这谈生意了，讲买卖是，互相不是不能互相讲条件了。你也不要直接给他回答那个问题，我们换个方式。但他你愿不愿意给他一次机会让他做一次争取？我回答了，我再说一下原因嘛哈。你搞得我还有点紧张。你说嘛，你说嘛，你说嘛，我哪里也没抓的，你干饭吃得多。我不愿意，然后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就是因为我确实就是第一眼的印象喜欢幽默风趣，就是我觉得不合适的人他再改他也很累，然后我也会觉得很累。因为其实一个人是怎样的人，我们通过几句交谈他是演不出来的，对不对？就是他平时的性格啊，大部分和今天会相差不是很大，对不对？哎，相差不是很大。刚刚呢我们坐在那儿说了以后呢，我看小江其实现在心里边还是有一点点的不是，我不是说你不高兴，我都说有没有到啥子表白环节，我也没提，就是说非要，就是我没提，就是说要在一起啊，或者说其他那个啷个都到了，都被宣判了。他有这样的一种感觉，就是他去考驾照，他怎么人还没有坐到车上，就被教练宣布他已经考试失败了。其实我是一个比较直接的人哈，就见面就是讲的第一二句话，我就能确定要不要决定在一起。就是通过交谈，我确实不会觉得你是一个比较开朗的人，就是我更喜欢开朗一点的能够带动我的。但是我觉得你很好，不要因为别人的看法，就比如说别人觉得怎样，你就去改变自己。因为我觉得做自己是最轻松的。作为我来说哈，因为我刚开始其实也有些担忧的是，可能你给我表述的你的性格应该我也 hold 不住，所以说我也其实内心也很矛盾。作为朋友来说也比较欣赏你那种性格，因为那种不去绕，非常可以。别后花枯萎，眷恋盛开过的。好，今天的节目即将结束，我是情感观察员肥桃。最终男嘉宾是没有赢得女嘉宾的芳心。最后想说的是，女嘉宾她想要的对象，我觉得应该是一个阳光快乐的年轻男孩而已。毕竟幽默风趣，我们会发现这种特质在成年的男性身上，尤其是事业成功的男性身上，其实出现的时候并不多啊。没有办法啊，当我们的收入和事业对我们有一定的要求的时候，我们的性格可能就会被迫沉稳啊。今天的相亲呢，应该说是一次小小的错位，但是我们也看出了我们的男女嘉宾各自的条件其实都很不错。如果你们对他们感兴趣的话，请积极联系我们的栏目组。好，节目最后呢，我们要感谢中粮山矿泉水为本栏目提供的奖品赞助。重庆有好水就在中粮山，绿色健康真矿泉，中粮山矿泉水，京东、淘宝有售。大家想要了解更多今天节目嘉宾的个人信息，欢迎大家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者拨打88058805的电话。当然，你也可以直接到龙湖西印城二楼凡人有喜线下婚恋服务中心来直接报名。爱情靠争取，万不放弃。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看看我们重庆的眼睛吧。他今年24岁，有着这样的感情经历，却为何来参加凡人游戏？你谈过好多段的到底？10多段啊。初见时他对他一见倾心。第一次见到男嘉宾的时候，我感觉他形象挺好的，然后很会穿衣打扮，个子也挺高的，他长得也挺好的，却在聊天时遭遇这样的矛盾，他们该如何化解？我这个人有个毛病，就是我感觉在一座城市待久了，我会觉得很烦。出去旅游之类的是没问题，但我还是希望在重庆定居。现场又发生了什么，竟让特派员问出这样的问题？你是真的为兄弟好呢，还是说你找兄弟来做你的挡箭牌？相亲途中亲友团的态度到底
代表什么？我能承受。嗯，因为男孩子嘛，都大方能，能理解。凡人有喜，下期为您精彩。